小故事屋，小兔子大喷嚏。啾！哎呀，大晴天的，怎么打雷了？不好意思，是我打了个喷嚏。啊，小兔子，你的喷嚏威力也太大了，把玻璃窗都打碎了，好危险啊！谁让我的鼻子特别大呢？打出来的喷嚏自然也就很大了。怎么回事？好大一阵风啊！不是刮风，是我打了个喷嚏。你的喷嚏像炮弹一样，简直是喷嚏炮！你的喷嚏把花瓣全都打落了。我的喷嚏炮好厉害！对着大树打喷嚏会发生什么呢？我来试试看。哎呀，我的孩子！我接住了。哎呀，多亏了你啊，嘟嘟熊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鸟妈妈，蛋怎么会掉下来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这是我的喷嚏炮的威力，怎么样？厉害吧？啊，是你干的，真可气！小兔子，你的喷嚏确实很厉害，可是多危险啊！哼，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，你管不着。小羊，你踢球的劲儿太小了，看我的！我的球！小兔子，你干嘛捣乱啊？快走开！哼，让你们看看我喷嚏炮的厉害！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哎呦，好疼啊！哎呀，救命！太好玩了，我的喷嚏炮厉害吧？啊，小兔子，我们不喜欢你的喷嚏炮。小狗，小羊，哼，小羊，咱们走。咱们不理他。啊，怎么大家都生气了？唉，大家都不理我了，怎么办呢？啊，对了，还是去找嘟嘟熊帮忙吧。嘟嘟熊，大家都讨厌我的喷嚏炮，请你帮帮我吧。别担心，你的喷嚏炮只要用来做好事，会变得很棒呢。真的？跟我来，我告诉你怎么正确的用你的喷嚏炮。小兔子，你对着苹果树打喷嚏吧。好。阿秋，阿秋，阿秋。这可方便多了。小兔，你的喷嚏炮真棒！来，这个大苹果送给你。谢谢你，小牛。小兔，用你的喷嚏炮帮帮小狗吧，要轻一点哦。好，看我的！阿秋呀，小兔，你的喷嚏炮真棒，谢谢你。嘿嘿，没什么啦。小兔，快用喷嚏炮打老虎！大老虎不许欺负小羊！阿秋！哎呦，好疼好疼！别打了，我再也不欺负小羊了。小兔，谢谢你救了我，你的喷嚏炮太棒了。
嘿嘿，我现在知道了，乱放喷嚏炮大家都讨厌，用来做好事，大家就喜欢我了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小兔子知道了，喷嚏炮的威力只要用对地方，就是好喷嚏。我要开发更多的喷嚏炮用法，来帮助小伙伴们呢。小朋友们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喜欢红袋鼠的故事，可以请爸爸妈妈帮忙点一下右上角订阅小故事屋，这样就能第一时间听到新故事啦。